虎扑8月4日讯，晚间18点 ,2018 赛季中超联赛第16轮的较量上演。长春亚泰主场迎战上海绿地申花。赛前两队公布了首发阵容。长春亚泰门将13一凡后卫 ,16 蒋哲 ,15 孙杰 ,39 佩伊西诺维奇 ,24 严志与中场 ,29 谭龙 ,17 范晓东 ,27 欧江丽11梅泽耶夫斯基 ,37 周大帝 ,23 前锋 ,9 伊哈洛替补 ,23 吴亚科 ,3 小玉峰 ,23 18塔子龙 ,20 谭天成 ,30 赵明宇 ,23 31程长城 ,33 张孝飞上海绿地申花门将 ,22 邱胜总后卫 ,24 荣浩吴朱晨杰 ,23 32艾迪 ,23 百家庆中场36刘若凡 U23 37孙世林 11罗梅罗 10莫雷诺 28曹军令前锋 9邓巴巴替补 12陈昭 U23 3李建斌 7毛建清 8张璐 18高低 19李小明 U23 29周俊辰 U23